老板，我上次去一个讯号超差的地方，结果手机耗电超快，真的会有影响吗？这影响巨大啊！我今天盘点几个可能会导致手机耗电的因素来跟你分享。第一个就是萤幕亮度，如果你的萤幕亮度永远都调到最高，那你就会发现你的手机既发热又耗电。再第二个，萤幕锁定时间，很多人都把萤幕锁定时间调成永不，你想萤幕永远都在那边发光不耗电才怪嘞。第三个就是你刚刚提到的讯号强度，如果你今天在一个讯号非常弱的地方，那你手机里面的通讯模组就要一直疯狂的去寻找这个讯号。你想它那么激烈的工作，最后只换来一格讯号，它是不是还是得继续激烈的去寻找这个讯号？那手机肯定就是耗电又发热啊。再来就是 App 在后台工作，如果你今天没有正确的关闭 App， 有个 App 在后台一直不断的在待命，那你想手机有可能会省电吗？再来还有个大家常常忽略的就是环境温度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发现，手机在比较热的地方耗电会比在比较冷的地方要来得更快，因为手机在发热的时候，它的电阻会比较高，就会增加它的耗电量。最后则是硬体层面的问题，比方说电池老化啦、主机板或者是其他电子元器件的漏电，也都会导致它的耗电。加码补充个小知识哦，如果你今天真的处于一个讯号很弱的地方，但是你又不想要你的手机真的很耗电，那要怎么办呢？教大家一招，把你手机打开飞行模式，先断开所有的通讯连接，然后再单独打开 WiFi， 这样子手机的通讯模组就可以暂时的不工作，不用那么激烈的去寻找这微弱的讯号，自然就省电啦。你还有在什么样的情况发现手机特别的耗电吗？底下留言跟我分享一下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